因为小朋友要出去外面念书了，他妈备药，他就普拿疼系列，止痛、止咳、鼻炎、感冒、日夜全部都各买一盒。他观点好像蛮正确的，然后就什么都备了一下。我就问妈妈说：“你们家通常这个药怎么吃？”她说：“我就通常感冒的时候吃一颗，我头痛了再吃一颗止痛。”但是是重复成分啦。我止咳在吃，鼻炎在吃，它其实很多综合的药里面有雷同的成分，这个一定要小心。对，大家不要想说，我已经拿到一个我看得懂的东西，就不太懂为什么就是止咳药里面要加止痛药，鼻炎药要加止痛药，喉咙痛啊，鼻子痛啊，鼻子痛啊，擤鼻涕擤到鼻子痛啊哈。但他这个情形下，真的就会让人家就是不自觉，就我们讲乙酰胺酚这个部分吃太多。如果我遇到有人这样子买的时候，我是一定会提醒他，这个跟那个不要同时吃，因为是有类似的成分在。是我那时候也是正好要跟他卫教完之后，他就是感冒药买了他常见的品牌，然后止咳我帮他选了一支就是没有乙酰胺酚的，成分比较单纯的，对，就是比较不冲突。就如果你今天吃了这个感冒药，我想要再加强一点止咳，就看它的剂量是可以再搭配的，然后甚至他的鼻炎我再帮他选了一个比较也是很单纯的，妈妈就很放心，小朋友在旁边听了就觉得哦，药师哥哥很棒。哥哥吗？还是叔叔？年轻，那时候还年轻。